醫管局正係籌備喺亞博設社區醫療設施，為無症狀嘅病人提供院前治療，預計最快可以一星期之內提供100張病床。杜明偉報導。每日確診數字過百宗，醫管局行政總裁高拔昇話：公立醫院壓力好大，擔心遷移將隔離病床好快爆滿。去到幾何式嘅上嘅個案嘅時候咧，無論醫管局幾努力開幾多張病床，大家知道係追唔到嘅嗰條數嚇。呼籲市民咧，一定要大家一齊努力做好嗰個防感染嗰個控制措施。如果疫情繼續急速上升點算？醫管局話預計最快可以一星期內在亞博為冇病徵的病人提供基本院前治療。它基本上的規模上要比較近似醫院，我們都希望能夠可以做到院前呢，醫院可以盡量騰空去處理一些比較嚴重的病人，在個人手規劃的評估啦，咁呢樣嘢我哋做咗嘅。咁另外就係話嗰度講到可能需要抽血啊、藥房啊，又或者 X 光嚇，咁事實上呢啲我哋都做緊。他說預計可以提供大約100張病床，但如果疫情再惡化，要在亞博起方艙醫院，到時要大量人手、物資，會不會需要內地幫手？如果突然間去到一個情況，不是說開幾百張，開很多很多病床的時候，可能就要去很短時間要買很多物資，可能都要在內地購買，都不出奇這個情況。但我想通常都是買一些床啊、間隔那些會比較多的，因為儀器那裡我們都預了很多自己的準備。人手方面呢，預了啲同事怎樣去騰啊，那個調節的方面呢，就沒有想像中那麼困難。李園門度假村社區隔離中心星期五啟用，醫管局說第一天已經在醫院接收23個情況穩定的病人，第二天預計接收26個，如果之後爆滿，會考慮將這一類病人都送去亞博。有線電視記者杜明偉報導。一手掌握有線新聞。